后来遇见他，陪我春秋冬夏，看公蝇在瓦野鸡屋里念念，那瓦头都被造，给你的爱一直很安静，咱们去这家店吃吧。哎，这家店挺好的，就去这家吃吧。行。谁呀？不认识啊。不会是他吧？小心眼儿吧你。哎，这家你想吃很久了。哎，就是这家。喂。对不起。我没接。我爱你就像风吹的千万里，从不问归期。室友认识我之前，我天生可爱，古灵精怪，仙女下凡来这个时代，低情怀怀，死心不改，让你为我存在。室友认识我之后，哥哥你好帅，哥哥你好帅，可以加个微信吗？他不给我加，他不给我加，他有别的女人了，操！喜欢一个人的眼神是藏不住，面无表情的擦肩而过，同时装。完成了。